在上周五及8月31日晚上播出的2018中国好声音导师6进4晋级赛中，哈林战队、周杰伦战队完成了导师考核，经过激烈角逐，决出了各自的4强名单。这样，好声音舞台4组导师战队都确定了自己的4强阵容。4大才子，让我们回顾下2018中国好声音导师战队4强名单：谢霆锋战队。打包安琪、邓紫骁、刘俊阁、徐伟翔；周杰伦战队张神儿、Evis、周星才让、素涵；李健战队 Tiger、赵家豪、但曾尼玛、康树龙；庾澄庆战队黎真如、郑伟杰、黄忍心、刘思妍。本周5及9月7日开始，导师将进行学员的分组对抗。通过抽签，周杰伦战队 PK 谢霆锋战队，庾澄庆战队 PK 李健战队。新赛制是 PK 输掉的一方战队将淘汰掉自身1名学员。据网友提前爆料，下周对抗赛结果为7名学员晋级，同时也是本次好声音的全国7强，分别是谢霆锋战队安琪。另外一个黑嗓退赛的刘俊阁，周杰伦战队周星才让、素涵；李健战队但曾，庾澄庆战队黎真如、郑伟杰。不得不说，李健战队有点惨啊，只剩但曾一棵独苗。我们预测一下每组战队最终的冠军学员：杰伦战队周星才让、谢霆锋战队刘俊阁、庾澄庆战队黎真如、李健战队但曾，究竟战况如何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浙江卫视《中国好声音》上周播出了第9期，经过2轮导师战队 PK， 最终谢霆锋和哈林战队获胜，全员晋级。中国好声音14强也诞生，本周将播出7强赛14进7歌单及全国7强名单曝光。全国14强名单：谢霆锋战队打包安琪、刘俊阁、徐伟翔、邓紫骁；李健战队 Tiger、但曾尼玛、康树龙；周杰伦战队张神儿、素涵；周星才让；庾澄庆战队黎真如、黄忍心、刘思妍、郑伟杰。中国好声音14进7歌单：黎真无圈、黄忍清9月的故事、刘思妍爱爱爱、郑伟杰情非得已。庾澄庆最终晋级全国7强名单：李健组但曾尼玛；谢霆锋组安琪、刘俊阁；周杰伦组素涵；周星才让；哈林组黎真如、郑伟杰。俗话讲，男怕入错行，女怕嫁错郎，把这句话用到2018好声音第7季赛事上也很合适，因为将这4组16强学员稍作调整，他们在好声音赛程的歌景就会发生质的变化，一路辉煌。在讲到正题之前，我们先列出4组16强学员名单：李健组但曾尼玛、康树龙、赵家豪、谭秋娟；哈林组黎真如、郑伟杰、黄忍心、刘思妍；谢霆锋组徐伟翔、邓紫骁、刘俊阁；打包安琪；周杰伦组素涵、周星才让 vs 张神儿。大家都知道，在好声音16进7的比赛上，李健战队的康树龙、赵家豪、谭秋娟；哈林战队的黄忍心、刘思妍；谢霆锋战队的徐伟翔、邓紫骁；周杰伦战队的 Evis、张神儿先后被淘汰出局。闯入7强之列的是但曾尼玛、素涵、黎真如、周星才让、刘俊阁、刘安琪、郑伟杰。最后7进5的时候，刘安琪、郑伟杰出局。现在我们从实战出发，联系4位导师的特点，把以上4组学员重新划分，结果可能就大不一样了。李健老师擅长慢节奏的抒情歌曲，把谢霆锋组的徐伟翔、邓紫骁引入李健组。在李健歌唱艺术与鉴赏本领点拨指导下，徐伟翔、邓紫骁的台湾情歌王子、欧美女王的潜力就会被挖掘出来。在5强争夺战上，他们2人必有1人获胜上位，与但曾尼玛联手向总冠军冲刺。东北虎战队也就避免了只有1人单枪匹马冲进5强的尴尬局面。哈林老师一贯坚持摇不摇滚不滚的吼叫式摇滚唱法，把刘俊阁调整到哈士奇战队，就能继续保持刘俊阁在盲选时演唱朴树
入歌曲时的豪壮张狂风格，就能使得刘俊阁在北京鸟巢之夜向总冠军发起冲刺，而不是只单独唱了一支歌就止步不前。当晚落了个倒数第二。周杰伦老师的艺术特点是中西合璧，饶舌环节最出彩。把周杰伦战队 vs 哈士奇战队郑伟杰、黄忍钦放到地表最狂战队合适，郑伟杰、黄忍钦必定不会早早出局，2选1入列5强基本没问题。谢霆锋老师喜欢炸的以及演出形式出新，把李健战队康树龙、哈林战队刘思妍、周杰伦战队张神儿归入我的战队怎么这么炸战队，康树龙一定会克服畏惧心理而胆大包天冲锋陷阵无所畏惧，刘思妍、张神儿一定会顺利战胜各自对手。节节上位，张神儿盲选演唱母系社会时的雌虎雄风必将一展无遗。事后诸葛亮，请大家各抒己见。中国好声音这周结束了导师组6进4的比赛，全国16强新鲜出炉。只是看着全国16强的选手，真是好眼生啊！摘的戴曾尼玛、赵家豪、康树龙、邓紫潇、刘俊阁、打包安琪、徐伟翔、黄忍钦、黎真如、郑伟杰、刘思婷、张神儿、周星才让、EVSWY、素涵。好声音自开播到现在已经过了2个月的时间，这期间好声音选手几乎没有任何热度全靠李健、周杰伦、哈林、谢霆锋4位导师撑着。不过知道节目组感想如何，小编只是觉得好尴尬呀。好声音现在的看点已经只剩李健的段子和导师们之间的插科打诨了。2018中国好声音这期每组6强争夺4强已经出现，也就是从24强晋级成16强。来看看每个战队的阵容。中国好声音谢霆锋组战队，打包安琪、刘俊阁、徐伟翔、邓紫潇；周杰伦组战队，素涵、EVS、周星才让、张神儿；哈林组战队，刘思妍、郑伟杰、黎真如、黄忍钦；李健组战队，Tiger、赵家豪、康树龙、但曾尼玛。学员比拼。以上学员就是今年中国好声音的16强，实力都非常强劲，而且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特点。如果硬要给每个团队学员排名，真的很难，因为都是在毫无力之间。不过我们还是可以从每组中挑选出2位比较强的学员。谢霆锋组战队，小编认为打包安琪、刘俊阁比较强点；周杰伦组战队，素涵、周星才让会强点。哈林组战队，黎真如、黄忍钦比较强点；李健组战队，Tiger、赵家豪会更强点。通过每组更强点的学员身上，也可以判断出哪组会更强点。到底哪组最强呢？导师对决。谢霆锋组战队摇滚风格更强点，周杰伦组战队高音加快唱风格会强很多，哈林组战队高音加特别音质，玩法也很多，李健组战队高音加都市气质比较多，所以小编认为周杰伦组战队是最强的，第2应该是谢霆锋组了，你们认为呢？俗话讲男怕入错行，女怕嫁错郎，把这句话用到2018好声音第7季赛事上也很合适，因为将这4组16强学员稍作调整，他们在好声音赛程的歌景就会发生质的变化，一路辉煌。在讲到正题之前，我们先列出4组16强学员名单。李健组，但曾尼玛、康树龙、赵家豪、谭秋娟；哈林组，黎真如、郑伟杰、黄忍钦、刘思妍；谢霆锋组，徐伟翔、邓紫潇、刘俊阁；打包安琪；周杰伦组，素涵、周星才让 vs 张神儿。大家都知道，在好声音16进7的比赛上，李健战队的康树龙、赵家豪、谭秋娟；哈林战队的黄忍钦、刘思妍；谢霆锋战队的徐伟翔、邓紫潇；周杰伦战队的 EVS、张神儿先后被淘汰出局。闯入7强之列的是但曾尼玛、素涵、黎真如、周星才让、刘俊阁、刘安琪、郑伟杰。最后7进5的时候，刘安琪、郑伟杰出局。现在我们从实战出发，联系4位导师的特点，把以上4组学员重新划分，结果可能就大不一样了。李健老师擅长慢节奏的抒情歌曲，把谢霆锋组的徐伟翔、邓紫潇引入李健组。
在李健歌唱艺术与鉴赏本领点拨指导下，徐伟翔、邓紫骁的台湾情歌王子、欧美女王的潜力就会被挖掘出来。在5强争夺战上，他们2人必有1人获胜上位，与淡曾尼玛联手向总冠军冲刺。东北虎战队也就避免了只有1人单枪匹马冲进5强的尴尬局面。哈林老师一贯坚持摇不摇滚不滚的吼叫式摇滚唱法，把刘俊阁调整到哈士奇战队，就能继续保持刘俊阁在盲选时演唱朴树歌曲时的豪壮张狂风格，就能使得刘俊阁在北京鸟巢之夜向总冠军发起冲刺，而不是只单独唱了一支歌就止步不前。